催柳树尖啊，哎哎哎呀，二嫂我通黑大火来到了墙跟前儿，哎，别敲了探头说脑放过麦打儿啊，想你是寡妇家呀，墙外大光杆没找伴儿嘛，大发我四十多岁，没有老婆孩儿啊。好政策打开了心中的门两扇啊，多年的干巴树又冒小牙尖儿，大发我很老顽童，越活越天才儿啊。就打傻儿啊，一看见寡妇二嫂心里就撒欢啊，谁看他含含糊糊说话好红脸儿，竟能够在我的心中占个大地盘啊。别看这墙里墙外离得不太远啊，可我总咧咧勾勾不敢到跟前儿啊，怕只怕惹出了是非，两下都不够脸啊。光屁股推碾子怎么还得磕碜一圈儿？谢谢，太棒了，谢谢谢谢。